晚上，明明和爸爸在院子里露营，突然电闪雷鸣，帐篷被风吹得哗哗响。明明很害怕，紧紧抓住睡袋。听，爸爸说，雨滴在演奏呢。叮咚是在打烧烤架上的高音，轰隆是鼓声。他们数着闪电和雷声的间隔，计算风暴的距离。天亮了，他们发现帐篷边有个被风吹落的鸟巢，于是他们用篮子和干草做了新的鸟窝，放在院子里。从那以后，院子就是小鸟的新家啦，也是明明最喜欢的角落。